高雄市有一位女客人啊，她是到这个租售 DVD 的这个店去还光碟片，但是因为迟了7天，店员跟她索取7天的费用，但是女客人认为我是第7天还光碟，应该是6天的费用，双方这个僵持不下，女客人居然突然抓狂，拿起柜台前的盒子就往女店员身上丢去。就在 DVD 出租店里，女客人拿起柜台前的光碟盒子，直接砸向店员，店员眼镜都被砸歪了。要报警吗？要报警吗？你留下！女客人之所以那么生气，就是因为她在上个月29号借了光碟，规定要在31号还，但是她却逾期到9月7号才还。店员算一算，迟还7天，依照规定一天20块钱向她收费，但女客人却不这么认为。刚才逾期6天呐，7号还给你，为什么7号要算钱？你如果要8号还，那就是再多20。放屁嘛！双方算法不同，女客人越想越火大，开始又对着店员冷嘲热讽。那你刚才签个公告，就说都不能逾期啊，跟我这边笑话。自视高的人不要在这边做，委屈你了。执行又低，不用看人家脸色，回家吃自己，或者给父母养。后来女客人越讲越生气，才动手丢了光碟空盒，店员马上打电话报警。因为是服务业啊，我口气比较直接，对这一点我有错。我是跟他说，如果31号还的话，就不会有这个问题。他就觉得我是在讲什么屁话，太过分了，不需要这样子对人家。就是请店员拿那个规定出来，就是讲清楚就好，非常恶劣。台湾服务业真的很伟大。最后双方和解收场，女客人也向店员道歉，只是有话不能好好讲，动手丢东西伤人，还动嘴骂人，实在也让上班不到半年的店员觉得十分委屈。记者柯承浩、林智慧高雄报道。